的理想。有一只小猪叫肥肥，肥头大耳，一身肥肉，鼻子上好几道肉纹，眼睛就像俩肉块。这一天，肥肥吃饱了，喝足了，躺在烂泥里想心事。听说人人都要有理想，我长大了干什么呢？就凭我这一身肉，当个运动员倒不错。脖子上挂着金牌，手里捧着奖杯，多神气呀！可是当运动员太费力气了，整天跑啊跳啊，弄得浑身是汗，多累呀！我不当运动员了。哎，我当歌唱家。啊，对，歌唱家不用费力气，往台上一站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。哎，可是唱歌太简单了，老是一个味儿。突然，肥肥看见他自己的蹄子。嘿，我的脚长得多美呀！干脆，我当舞蹈家吧，我要跳芭蕾，我要跳天鹅湖。当当当的滴答滴滴滴滴的滴答。可是当舞蹈家太辛苦了，整天得弯腰劈叉。哎，我要发明一种机器，让吃的东西直接飞进我的嘴里。可是当科学家得看书写字，我最讨厌看书写字了。那我将来，嘿，我想这些干啥？什么理想不理想的，吃饱了就得了。肥肥想着，挪了挪屁股，拱了拱嘴儿，咕噜咕噜，在烂泥里睡着了。小朋友，不肯花力气，理想等于零。谢谢。